这是南城菜啊，这是蘸酱菜，这都是我大姐的，这地下这都是我大姐的，那边我老妹儿的，你俩别打起来，翻云覆的啊！我要的他不要，他要的我不要。那酸菜啊？嗯，你大姐不要酸菜，你换哪？对，就烫汤了，我那什么，等过两天我大姐夫来开车了。再拿个袋，再捞一颗，再捞一个袋。这是两袋。啊。这都是啥咸菜？咸菜，就昨天我做的咸菜，你看，两袋。大姐，你啥意思？把咸菜装底下？嗯，对吧？你咸菜装底下不腌上汤了吗？那菜搁底下，搁那罐头搁底下当，啊，那罐头瓶搁底下呢？啊，搁那个。你给那个罐头瓶搁塑料袋里吧，我搁那个塑料袋里吧。嗯，行。要不它叮当叮当。我拎着它哈。对，叮当叮当的，这脆了。拿点自制罐头。自制罐。你说你要你拿那个两瓶子不低，老妹儿这一个瓶子，三瓶子，哈哈哈小的吃的多好。你要小瓶子，要大瓶子。反正告诉老妹儿，吃完瓶子别撇了。哎呀，留来年得做，哎妈，弄那些锅，要不得要有瓶子这，还得做。香菜都摘完了，你回家洗一洗，冻上就行。嗯，你看看挺干净整的。都摘的挺干净了，你泡泡再洗它去。对，泡一会儿。我就直接给冻上了，不冻上吃。泡一会儿再洗，人家都打包好了，你伸手吧，动手吧。啊？咋的？你打包吧，我老妹儿就跟说了，有啥呀？还让我打包？就是。看一地青菜，你菜拿了？我拿了，你都拿完了？嗯，你拿了。您都装完了，得给你了，再说。你撕撕那啥？那块大姐，那个柜门子里都是塑料袋。再往南，再往前。有啊。那都是我批的，给你们拿东西使的。茼蒿拿啥呀？茼蒿这涮锅子好吃。这个不袋儿，它不有这个袋儿。这个拿了也干净，不拿了你们没收拾的呗？哎，那混香拿去，老妹儿。啊？有没有把混香？拿那点吃呗。过两天这上冬就冻完了。上冬想吃就来年了。你不要打酱吗？我不打酱。昨天吃的啥喝的吗？下车就到家了。你这个萝卜、胡萝卜得好两根去。不要。咋能不要了呢？不拿萝卜吗？再拿萝卜塞里就完事儿了是吧？我给你拿来。胡萝卜拿搁那儿去。我就是便宜点儿吧。我抬一个。你这比我沉呢。人家一个罐子比你罐子大。你刮一宿西北风。这毛棉咋还不起来呢？你拿点鱼。快给刮了。你不漏水呀？大姐，你不碰它，它不漏，它不能洒。它不漏，它不洒，这有多洗？啊，老顺你了。炖那个是在那池子里，这岁数挺大的老头了。回来了，你老弟。看一个呢？没事。